好，我们来到了一个小区里面，用户就是在这里，10栋4单元，楼上的最高楼6楼，咱们马上就上去。这个就是我的坐骑，陪了我6年了。咱们现在把工具拿出来，然后就上去了。好了，咱们拿上工具包，拿上，然后就准备到用户家去。哦，今年5月、6月才满的是吧？唉，以前下面要可等是晾的嘛，然后现在呢要等没晾啊。这热不起来啊，屋里这热不起来啊。哎呀，现在我们把电断了，然后反过来哈，好。好。嗯。好，我们2个一起把它。我降下来了。降不降都无所谓。没降了。好，把它拿开。用户反映就是说这个烹饪的这个还不来了，没亮了。我们再检查一下，先测一下这2根就是没有，然后开关也没问题。问题了。开关没问题，就是主板这边没有，这边的话是没有供电过来，供电过来的话这里就可以了。我们再检查别的。我们测一下，我们这个没问题了。测一下，这个是没问题的。我们这个是没问题的，它主要就是这块，这个按键板也就是控制板上面这2个烹饪的挨不了，其他的都好，就是这块坏了，然后咱们更换一下，咱们回厂家就拿一块来更换就 OK 了。好了，等了配件过来以后呢，咱们再来给用户更换上就行了。是还看语音效果看，给它省点看。小叶，您好，有什么帮到您？照明升高。开始升高。高科技啊，这是高科技啊。照明停止。停止。好，今天的话就到这里。你看一下这个还挺高科技的，就是没有那块板子啊，我们要去把那块板子发过来，然后再给用户把它换上就可以了。其他功能都是正常的，就是只有那个烹饪不正常。主人，我休息了。估计从左关1周左右配件就到了，到时候咱们再来更换。好了，大家就这样子吧，咱们准备回家了。我们再次来到这个地方喽。配件回来了，配件拿到手，咱们拿工具就上去了。好了，我们把这个拆下哈，把它拆下来更换上去就可以了。看一下，我们测试一下。从左关。好，上次呢，烹调8档，就是我们这个烹调不行。烹调9档，烹调8档，烹调7档，烹调5档，烹调3档，烹调2档，烹调1档，烹调关闭。上次呢，就是这个烹调的这个坏掉了，现在呢，把它换一下就可以了。我们再测试一下其他的。其他的功能。左暖2档，左暖2档，
后暖1档，前暖1档，右暖1档，后暖2档，全部都可以，正常。取暖1档。好了，可以了，我们把它装上去就可以了，只要配件到手，那都是很快的。可以，全部可以了。解铜锁2、3上，啊，开机。啊。烹调2档，烹调6档。好，我们重点是看一下这个。好，开始暖和了，可以 ，OK 了，OK 了，这关，哦，先按铜锁，哎，铜锁关，关机。好，可以了，正常了以后呢，咱们就回家喽，升工具回家，再见了。